看到这条鱼了没有？好大的一条啊！这鱼应该清蒸还是红烧？一般人都会想怎么去抓，我可不会想这么愚蠢的问题啊！看我手速啊，抓一条鱼对我来说是探囊取物。哎，哪里去了？哪里去了？哪里去了？好像不见了。这怎么可能？没事没事没事，这块田并不大啊，等水干了我再来抓。幸好我们还有一条，还有一条。这条鱼挺大的啊，够我吃一顿了。往往只需要采用最朴素的烹饪方式。忙碌了两个小时，陈师傅开始制作燕皮，再慢慢的煎几分钟就可以吃了。老表坐等开饭了，差不多可以了，先打开看一下，还可以啊，色香味俱全，再撒一点油就可以开吃了。好极了，给老表等一点、啊、老表吃了吃了，老表都爱吃，说明这是美食啊，非常美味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